菲律宾近期在南海问题上挑衅不断，而一些不是南海当事方的国家或者域外国家也频频介入南海问题。对此，在昨天的外交部例行记者会上，发言人汪文斌奉劝某些域外国家不要成为南海的搅局者和肇事方。如果真心想维护南海和平稳定，就应当支持中国和东盟国家共同维护南海和平稳定的努力。记者会上有外媒记者提问，菲律宾外交部今天表示，中方向菲方提交了许多关于南海领土纠纷的概念文件。菲方称，因为中方倡议违背菲律宾的主权，菲方不会考虑中方提交的概念文件。中方对这有何评论？中方从中菲双边关系和维护南海和平稳定出发，向菲方提出管控海上局势和开展涉海合作的倡议。这充分体现了中方愿通过谈判协商管控分歧的诚意和善意。但令人遗憾的是，菲方迟迟不予回复，还在海上频繁采取侵权挑衅行径，严重损害双方沟通合作的氛围。当地时间11号，中国、伊朗、俄罗斯安全纽带2024联合演习拉开帷幕。这次演习位于阿曼湾附近，以共创和平与安全为主题，旨在共同维护地区海上安全。尽管此次演习为3国年度例行计划的正常安排，但当前巴以冲突外溢导致的红海局势升温，让此次联演备受关注。根据年度计划及三方达成的共识，中国、伊朗、俄罗斯于3月11号至15号举行安全纽带2024联合演习。演习由伊朗海军主办，三方共派出10余艘各型舰船参加。联演以反海盗、搜救为主要内容，共分港岸对接、海上演习、总结闭幕3个阶段。这次联演有助于加强中伊俄海军之间交流合作，进一步展示共同维护海上安全、积极构建海洋命运共同体的意愿和能力。中方参演兵力为第45批护航编队导弹驱逐舰乌鲁木齐舰、导弹护卫舰临沂舰和综合补给舰东平湖舰。乌鲁木齐舰是我国自主研究设计建造的052D 型导弹驱逐舰，该舰是海军首艘以新疆城市命名的军舰。2018年年初加入人民海军战斗序列，满载排水量7000余吨，具有较强的对海、对空、对岸、反潜等作战能力，主要担负编队协同攻击敌大中型舰艇、编队反潜作战、编队协同防空和海上巡逻、警戒、护航、驱护舰编队指挥等任务。该舰曾参与2022年的中伊俄三方海上联演。临沂舰是我国自主研究设计建造的054A 型导弹护卫舰，该舰2012年11月加入人民海军战斗序列，满载排水量4000余吨，具有对岸、对海、对空、反潜等多方面的作战能力，具有较强的警戒探测和综合作战能力。东平湖舰是我国自行设计建造的大型远洋综合补给舰，2015年12月加入海军战斗序列，满载排水量2万余吨。该舰可进行横向、纵向等多种形式的补给，具有适配性强、补给速度快、保证效率高等特点。一方参演兵力为阿尔伯兹号护卫舰、贾马兰号护卫舰等10余艘舰船，俄方参演兵力为瓦良格号导弹巡洋舰、沙波什尼科夫海军元帅号大型反潜舰。瓦良格号是俄海军太平洋舰队的旗舰，排水量过万吨。演习的科目呢，其实大概的保持就打击这个海盗呀，打击海上走私呀，维护海上通道的安全啊。这也跟这个演习举办地就是阿曼湾它自身的一个特性是密切相关的。此次举行中伊俄联演的阿曼湾位于阿拉伯海的西北海湾，在阿曼、阿拉伯联合酋长国和伊朗之间，东西长约560公里，最宽处360公里，东接阿拉伯海，西通过霍尔木兹海峡与波斯湾相连。两湾周边多是世界重要石油生产国，阿曼湾因而成为重要的石油运输通道，也是从阿拉伯海和印度洋进入波斯湾的海上交通要冲，具有重要战略地位。当前因巴以冲突外溢导致的红海危机持续，也门胡塞武装以美国为首的护航联盟的相互军事行动对这一区域的海上安全带来严重影响。据统计，去年11月以来，胡塞武装已对红海航线发起至少60次袭击，美英则以空袭震慑。就在当地时间11号，也门港口城市荷台达和其他西部沿海地区遭到至少17次美英联军的空袭。
而这种冲突也有进一步扩大到阿曼湾的迹象。欧盟上月就宣布启动红海和海湾地区护航行动，以维护其商业和安全利益。该行动将在曼德海峡和霍尔木兹海峡的主要海上交通线，以及红海、亚丁湾、阿拉伯海、阿曼湾以及波斯湾的国际水域进行。自从上个月伊朗海军司令伊拉尼透露此次中伊俄联演，西方舆论就不断对此做出一些无端猜测，宣称三国海军的互动表明在当今条件下，中俄对伊朗的支持。美国《华盛顿时报》当时报道称，在美国发起对也门胡塞武装的打击1天后，伊朗宣布将与中俄进行海军联演。伊朗与胡塞武装有着长期的军事和外交关系。《印度时报》声称，三国准备进行一场令人生畏的海上联合演习，这标志着在西亚地区形成统一战线。但实际上，中俄伊海上联演始于2019年、2022年和2023年分别举行，并于2023年被正式定名为安全纽带，而且所有4次联演均在阿曼湾举行，显示该演习已经实现常态化，是三国之间的正常军事合作活动，不针对第三方。俄卫星通讯社当时曾援引俄罗斯著名军事问题专家瓦西里卡申的话称，显然加强三国海军的协调行动正成为定期演习的主要目的之一。引人关注的是，俄罗斯国防部在介绍此次演习时表示，巴基斯坦、哈萨克斯坦、阿塞拜疆、阿曼、印度和南非海军将派人员以观察员身份参加演习。康杰分析，巴基斯坦、印度和阿曼都是阿曼湾及印度洋沿岸国家，相关海上通道安全与其利益攸关。而南非与中伊俄三国同为金砖国家成员，这些国家以观察员身份参演都在情理之中。阿塞拜疆与哈萨克斯坦作为2个内陆国家参演，则是因为他们与俄罗斯到伊朗的跨里海的南北运输走廊密切相关。康杰认为，这些迹象也预示着安全纽带系列演习不仅会常态化，还有可能进一步多边化，共同维护这一区域的和平稳定，凸显构建海洋命运共同体的重要性。海洋所带来的安全和发展的这个利益呢，它不仅仅是说某一个国家或者某一个阵营的国家，应该去垄断的，而是这个所有的这些国家，特别是这些沿岸的国家，从这个海洋的经济活动中啊，从这个海洋的这些权益当中啊，去共同享有的。这也是我们体现出我们和这些美西方他们现在所秉持的一种霸权的一种阵营对抗的这样的理念的一些根本的不同。当地时间11号，白宫发布拜登提出的2025财年预算计划，总额约为7.3万亿美元。这笔创纪录的预算案中，包括专门与中国竞争的40亿美元强制性支出。另外，预算案中还强调要加强对台军事援助，并首次为台湾单独列出一个项目。拜登政府公布的2025财年预算提案总额高达7.3万亿美元，显著高于2024财年的6.9万亿美元。这笔创纪录的预算案中，除了列明增加社会保障、医疗保险和为富人增税等国内经济政策外，还夹带大量涉华消极内容，包括专门与中国竞争的40亿美元强制性支出，目的是在印太地区和国际基础设施方面进行改变游戏规则的投资，以超过中国。需要指出的是，拜登政府提出的新财年预算案涉华内容，与其上周发表的本届任内最后一次国情咨文一脉相承。当时拜登就多次鼓吹中美竞争，并错误地将中美经济定义为此消彼长的关系。For years, I've heard many of my Republican and Democratic friends say that China is on the rise and America is falling behind. They've got it backwards. I've been saying it for over 4 years, even when I wasn't president. America's rising. We have the best economy in the world.